来关心流感疫情恐惊伫过年会进入高峰。根据疾管局上新的调查，有一半的民众扫的时阵袂带喙暗。医生讲，每扫一遍会有2万的病毒，非常容易传染，所以提醒民众拍骹唱还是酷酷扫，上海带喙暗较卫生。上班开会，还是坐公车，尤其最近流感大流行，你敢知影安尼一扫？就有2万个病毒喷出去，影响范围至少1公尺，只要无注意，就有可能就将病毒散播出去。疾管局上新的民调就讲，感冒挂喙风的人无到5成，致死病毒4月拢是。留伫抢滑梯、电梯也是任何抢滑箱，只要后一个人目到，就较会得感冒。触摸这个电梯的上下扭的键，或是你开医院里面所有的诊间里面的门把。我想这2个地方，门把跟电梯里面的触控键是最有可能是会接触感染的地方。这古怪病菌拢是借着人的手甲喙瘰，互更较侪人得着。若讲要防止家己被感染，有喙风的就爱挂好，无喙风的就停止喘气，或者是用手腕将鼻喙往好势。爱记哩，3分洗手20秒，才会当互病菌消失。食拢做好，才袂伫农历春节因为发烧、咳嗽，才会当点伫厝里困。记者综合报道。